这是一张32年前的老照片，一群人正在救治一只受伤的大熊猫。时光久远，我们大胆猜测一下这张照片当时的情景。我说过台熊猫最重要的3件事：抬平、抬平，还是抬平。你们慢点，步子迈大了容易滑。还可能是这样的。Just how heavy am I that it takes all these people to carry me? In my life, I've met only 8 people in total, and 7 of them were encountered during this occasion. 但是当时是这样。刚才20岁年轻啊，根本不怕搞这些事情。当时感觉到说，感觉到很新奇。花了2-3个小时啊，觉得时间当时都有异性，咋个把救回来？保护区的工作人员给这只受伤的幼崽大熊猫取名为高高。村民发现高高的地方位于夹金山下的四川省雅安市保兴县，这里不仅是大熊猫精心挑选的庇护所，也是人类和各种野生动植物的汇聚地。在这片神奇的土地上，大熊猫与人类的生存空间紧紧交织，共同奏响青衣江的共生之歌。保兴县敲器藏族乡的孩子们想收集的手办有点与众不同，他们喜欢比试谁见过的野生动物多。见过小熊、野鸡、松鼠、蟒蛇、虎鲸鸡、万物鸡，什么？我他妈家后面。很多当地人都见过野生大熊猫，牧民阿全一共见过8次，都是在他放牧归来的路上。他将偶遇大熊猫的视频发布到网上，收获了好几万的点赞。阿全的牧场位于嘎日沟深处一座叫莫斯贝的山上，那是一座水草丰美的高山，海拔4100米。山峰正对面是大小阴山中的大阴山，这里常年积雪，雪水融化后流向敲器湖，与夹金山上流下的雪水汇集，流经保兴后在非仙关处与天泉河、银津河汇合，史称青衣江。以前都说雅安青衣江源咋子的，都没得这些东西没有普及过，不清楚。青衣江源是后头才波日沟他打了个牌坊嘛，而后头慢慢才接触这个青衣江源。夹金山下风雪与生命共舞，长江的重要支流青衣江由此诞生。南卡甲是阿全的表弟，他的汉语名字叫陈景元。景色的景，源头的源，景色的源头嘛，景源就是本来我们这个地方风景就非常好，我就生活在青衣江源，景色优美的地方。守护这道风景需要智慧和底线，当地人把可以放牧的高山称作草山。在当地有着一条不成文的自然法则，村民们在这道法则里寻找牛群与草山的平衡点。你比如说今年子产了150头成活牛150头小牛的话，然后下半年我们就要买销售150头就这种，就是为了生态这个平衡嘛。这个容得下好多头，就养好多头。牛多了就面临的就是草山这种沙化。我们的理念就是草山好嘛，然后我们的牛啊这些也长得肥肥的，长得巴巴适适的，风平浪静，没得啥子血灾啊这些，没得啥子啊一切这种隐患这些嘛。敲器的牦牛数量已经从2021年的近3万头减少到2万头出头，如今每家每户都要保持恒定的牛群数量，这是敲器村民尊重自然、顺应自然写下的承诺。在敲器藏族乡旁边，同属青衣江发源地区域内的风筒寨乡，生态保护的理念和大熊猫文化正在以研学的方式传递给下一代。1869年，世界第1只大熊猫在位于风筒寨的邓池沟被科学发现，一股熊猫热从这里席卷了全球。
陆秀丽是广东清远人，在中山打工时认识了她的丈夫。真的是山，就是山，除了山还是山，空气特别好。你知道广东没有雪嘛？哦，哎呀，我看到雪啊，玩疯了，我跟你说。青山绿水就是金山银山，我觉得这一块应该是有个很好的一个发展前景。2019年，陆秀丽的丈夫凭着丰富养殖经验，通过学习和考试，成为一名大熊猫饲养员。2021年，大熊猫国际溯源营地成立，陆秀丽进入营地工作，成为大熊猫的伙伴。熊猫是确实是，它的文化是真的是觉得去学习去宣传。住在青衣江源头的人们，在用自己的方式保护着这片赖以生存的土地，并将这山水人和之道传承下去。山沉默不语，却教会村民生存的智慧；水奔流不息，滋养着万千生灵。时间和江水都不会回头，在这片苍翠之地，生灵万物正在探索共处之道。